有黄色、红色跟青色。在马来西亚，新山慈济幼儿园趁着周末假日，举办了一场别开生面的线上校友亲子素食烹饪大赛，邀请过去的毕业生以亲子合作的方式，透过云端大显身手，煮出一道道色香味俱全的素食佳肴，不止拉近了亲子之间的距离，也为护生和减缓全球暖化尽一份力。我们今天会有这个亲子创意烹饪大赛。毕业多日的老同学再次相聚在云端，大家五步摩拳擦掌，准备呈现自己的拿手好菜。我们是煮滇贝炒灯笼椒，三色灯笼椒。这个是 我自己构思出来，然后我问他我们煮这个 OK 吗，他讲 OK。 那个烹饪大赛基于觉得怎么样？很开心，因为可以看到别人煮的食物，也可以看到自己煮的食物。拿着给大家看你煮的。不止眼睛看得到，小朋友们精心料理的美味素食还能吃出健康。巧克力有维他命 C， 可以提高免疫力。我觉得这个活动很不错啊，至少是说有 一件事情是让我们可以一起去互动，一起去做的。我是会有一些担心他们拿刀啊这些，他会割到手什么的，所以就是这一段过程就要注意他们怎么握滑，教他们到底是怎么切才不会伤到自己，才不会割到手。好了，除了学习烹饪等生活技能，素食烹饪大赛也让孩子学习尊重生命，培养慈悲心。因为我喜欢动物嘛，我就不忍心，就算和我们亲眼看到那个猪被杀，但是和我和还想要吃素。我们这次的主题也是提到尊重，因为我们相信尊重也包含着尊重生命，包括我们的动物的生命。我们的这个推素的这个主题呢，茹素也是很契合我们的这个尊重的主题，也鼓励大家在家里也继续响应这个素食，也鼓励他们可以推动素食。你觉得这样子跟妈咪一起参加这个烹饪大赛哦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就是觉得很好，很开心，因为可以推素。为什么一涵想推素？因为在农场里的动物都是给他们吃我们不要吃的东西，就在这么肮脏的环境下养，这样子的话和我们吃肉的时候也是吃到那些东西。哇，一道道的特色美食上桌了，品尝自己亲手烹调的料理，别有一番好滋味。觉得这个亲子活动真的是很好哦，然后可以让我们尝试吗？女孩子这样子跟我们一起准备食材，一起煮，他们都会觉得很好吃，比我们平时煮给他的，他更吃得津津有味哦。平时我们煮给他，可能还会嫌这个我不要吃，那个我不要吃。可是当他自己煮的时候，不管是放什么东西，他都会吃。我们再把这个电子版本的奖章发给大家哦。比赛结束喽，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只要将任务完成，人人都得到了肯定。孩子们不止吃出健康，更重要的是靠自己的一张口挽救小生命免于被杀害，也为节能减碳做出贡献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马来西亚新山报道。